摒除欲念，自然就啊。圣女也会偶尔放纵一回。渡河只是形式，最重要的是你得放下生前的执念。我会尽心把你摆渡到极乐世界。不可轻信鬼魅之说。感受卢恩符文的奥秘吧。法源于天地之灵气。舞会在等着我。如光绚烂。侍神听命。不要懦弱地等待诸神的怜悯。